琴龙双燕，哇，今天穿得非常的漂亮哦，哇，孔雀孔雀，哇，好美好美，真的好美，在你身边啊，好好好，我真的不像什么啊，好，你保护我，对，你可以站你过去一点吗？啊 ，OK OK， 哇，好漂亮好漂亮，哇，你的真的是很美哦，真的哦，是不是 ？Sam 哥，帅不？真的很漂亮哦，对不对？哇啊，对啦，孔雀开屏，哇，是的，是的，财源滚滚来，哇，财源滚滚，哇，贵你财源滚滚来。好，我想问一下，我看你的仪态就知道你应该是选美，是不是？选美出身的，应该是吧？听说你选美拿到三料、双料还是三个奖项，对不对？比双料还要更多啊！啊，加料啊！宝哥说是加料，你可以跟大家说说你哪些什么才华、魅力，还有呢？最美啊！哦，有没有看？对不起，对不起啊，没事没事啊，讲什么什么什么料？三料。才华魅力还有呢，还有最美，最美啊，人家是美，她是最美啊，你懂吗？啊，哦哦哦，哎呀，我们两个你要高刷我啊，高刷我的带都喜欢她，你看是不是漂亮到哇，真的是 啊你拿到三料冠军啊，对，我而且我也知道你是直播啊，也是一位才女，卖风水啊，风水上线，对吗？对，哇，多才多艺，真的是不可多得的美女啊！谢谢，谢谢。哇，这个直播能够邀请到你，也是一个荣幸，对吗？是不是一个宝哥，又是宝哥是吗？是不是因为宝哥，你上线这个直播？是是是哦，宝哥，你的魅力无法挡哦，重金邀请哦，重金邀请哦，宝哥啊，难怪他说跟。宝哥啊，可以讲吧，宝哥，这边开个玩笑，不然等一下他一定骂我。下线的时候没有啦，没有啦，还是开个玩笑。宝哥什么都可以的啊，对。等一下我想问一下，我看到线上你好多直播啊、录制啊，这些都是、是你自己录制的呢，还是我自己？啊，你自己录制？我会做视频。哦，会做视频啊！哇，这是哇，什么都可以啊！我要跟宝哥打对台。哦，宝哥跟你打对台耶，宝哥。我找他拍我的 MV 的。哇，宝哥！哇，然后真的是哇哇，真的是才，真的是才女就是才女哈！哇，非常好。好，你今天呢带来的是潇洒哦，潇洒走一回哇，叶倩文的对吗？是是的，好，线上的朋友记得支持我们的，支持、like and share， like and share， 多多的 like and share， thank you very much 啊，记得哦，你们只要有分享啊 like and share 就会得到一张50元的礼券哈、啊，就是清洗那个 aircon 的啊，赶快好不好？继续的like and share， 谢谢。天地悠悠，过客匆匆，潮起又潮落，恩恩怨怨，生死白头，几人能看破？红尘呀滚滚，痴痴呀情深，聚散总有时。青春的明天，你要真情化此生，谁也不知人间多少的忧伤，何不潇洒走一回？
举起啊举伞举伞总有时我那几张不明片你有真情话去想岁月不知人间多少的忧伤何不潇洒走一回这首《金包银》，希望你们有喜欢，谢谢，赶快 like and share， like and share， 谢谢。别人的性命。金箍包银，阮的性命不值钱。别人若开嘴是金言玉语，阮若是假讲话，难免就出代志。怪阮的路途是拄到歹过日，人是好命气。
冤头行，怎样会无勇气？好，感谢感谢我们的龙双燕所带来的金宝银号。继续我们将有请我们的龙双燕呢跟野人直播的小野人宝哥合唱一首有缘的结局。哦，说无缘的结局，我要跟你分手了。你们不要讲有缘没善缘，你要无缘我假赖我怎么民族不没善了，你真的嘞，在这边人山人海你还这样讲，我的脸要往哪个？哎，我还是新加坡、在一起，没有在一起，我还是新加坡旗袍协会的总监呢、欸。你这样讲我，你好像还有另外一个身份是旗袍协会的什么？你没有说出来吗？我忘了，太多闲头了。来唱歌，什么？这是什么歌？无言的结局。无言的结局，来 ，OK。不可以唱到另一个结局哦，不可以。那今天千交代万交代，宝哥，你跟我唱歌，你不会跟我穿低靴、穿拖鞋、穿短裤嘞？我要保持美好的形象。今天大家看到我第一次穿 jacket 嘞，为了他嘞，我把第一次都给他了，穿衣服都给他了。你要像老妈子这样叫我合唱歌买一条衣服给我，这个我还得跟陈峰借的。来，无言的结局。来，多多的赞啊、啊，多多赞，多多的 share 啊，我们的。龙双燕，中间吗？中间吗？曾经是对你说过，这是个无言的结局，随着那岁月淡淡的去。我曾经说过，如果有一天我将会离开。如何能停止再次想你？我怎么能够，我怎么能够，我埋藏一切回忆，啊，让我再看看你，看吧，让我再说爱你，说吧，别将你背离去。分手时候说分手，请不要说也许我会忘记，也许会更想你，也许已没有也许。那我们分手吧。都还没有开始，怎么分手呢？连手都没牵过都分手啊！不，我跟你讲，跟我牵手的很多排队。我知道。你不相信，你问宝玲啊，宝玲啊。跟我牵手的很多，从九龙排到澎湖去。就好就好。曾经是对你说过，这是个无言的结局。真的吗？随着那岁月淡淡的去。去了哪里？我曾经说过，如果有一天我将会离开。快点吧。不会有泪滴。如何能停止再次想你？我怎么能够，我怎么能够，我埋藏一切回忆，啊，让我再看吧，让我再说爱你，说吧，别将你背离去。分手时候说分手，请不要说难忘记。随风去，也许我会忘记，也许会更想你，也许已没有也许。分手时候说分手，请不要随便忘记，就能回淡淡的随风去。也许我会忘记，也许会更想你，也许已没有也许。
谢谢我们的龙双燕，谢谢你们无言的结局，我分手了，哎呀，感谢感谢你一路走好。没有，不是吗？不是这样吗？是一路好走还是一路走好？啊，都一样是吗？那跟我分手，那我不是祝他一路走好，一路好走，赢了喽，他赢了喽。来来来，感谢感谢我们龙双燕，来继续把我们的时间交给我们今天晚间的大会司仪，我们的刘宝林，我们的田姐儿，宝林姐，还有哇，几时又改名了，叫刘宝林。对对对对对，还有我们的新加坡旗袍鞋。